家好，我是林慧仪。今天的老许真传呢，为大家介绍一道非常好吃的富贵一品中。所谓的一品哈，古时候是这个大官，而且呢，很多的女人都希望她将来能够成为一品夫人。那这个一品呢，顾名思义是三个口字，也就是三个最重要的东西。我们今天呢，用的是花椒、鲍鱼，还有就是海参，这三样最名贵的东西呢，汇在一个炉子里头，所以呢，我们叫它富贵一品中。我们来看一下所要用的材料。今天要用的材料有鲍鱼、花椒、海参，这都是干的发的。然后我们配上香菇八朵、西生菜一颗、竹升六枝、红枣八颗，还有姜片、葱段。另外呢，我们蒸香菇需要一点酱油和糖、葱姜。调味料用的是蚝油、鲍鱼汁、生粉、老抽、一点点酒跟盐、胡椒。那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啊，我现在所要用的这个海参呢，这个是不得了的海参啊，这个呢非常的漂亮，我们可以看一下，小小的一个一个，可是上面呢都有刺。那这种的话呢，就根本呢就是说你平常哈，在这个许氏的官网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呢是地中海的海参。那虽然是小小的一只，你可能没有办法想象我们给它发成了有多大啊，所以你看这边我这个发好的，看看这怎么比呢？我就挑最肥最大的这一只好了，最肥最大的这一只也是小巫见大巫。我这样看，大家可以看出来它的这个比率，根本就是它的差不多。如果说以它的宽跟长来讲哈，几乎是十倍大了。好，那这个是真的很划得来。我们现在在外面买的海参呢是越来越贵啊，所以呢我们就特别推荐这个非常好的地中海海参。那这种的刺身呢，发法我们会在我们未来的这个许氏官网会为您登出来，或者是说你可以拿到我们的月历啊，就可以看到如何的发。那基本上呢都是要很长的时间，先泡水，再煮滚，焖到凉，然后开肠破肚剪干净，又换水，又煮到滚，焖到凉，煮到滚，焖到凉，这样不停的换，把这个臭味也熏掉了，那么可以做出这么漂亮的这个海参哈。那另外呢要介绍的呢是花椒，这花椒呢也是非常的特别啊，你看一下这个花椒呢干干的，就这样一条干干的啊。那这样子的这个花椒的话呢，你就在水里头，完全是看你的这个大小跟厚度厚薄哈。那像这样子的话差不多是煮五分钟啊，还有呢更小一点的话就可能三分钟，甚至再小一点可能两分钟一分钟，就在滚水里头煮好以后拿出来，就泡在水里头啊，用一个大的 container 装起来，最好是有盖子的那种哈，然后把它放在冰箱里头，然后每天换一次水，最后呢它就发成这么大的，你看肥肥大大满满的，这真是漂亮哈！这个是真正的是发得非常的好，这个就是靠什么呢？靠泡的功夫啊，不需要什么沙爆，沙爆的那种呢做出来的，或者是油爆的那种做出来的，就是像猪皮一样，完全那个口感和它的这个胶质哈，这个感觉会破坏掉。所以我们今天用的是这个发好的这个花椒。那至于鲍鱼的话，当然你可以用干鲍哈。我们除了有干鲍之外呢，为家庭主妇来讲，简单一点的话呢，就是这个罐头鲍，一个罐头打出来里面有六颗，也是蛮划得来的了哈。利用这个的话来做，那我们就用这种比较三种贵的食材。那大家再看一看，这个是竹升，竹升呢很多人都以为是竹子里面长的那一层膜，不是，它其实是一种 mushroom 哈。那长起来的话很漂亮，然后如果仔细的看，上面好像还有一个这个小小的类似边花裙一样。那这个呢只要用水泡就好了。那现在我这边有泡好的在这边啊，如果仔细看一下的话呢很漂亮，这边呢还有裙子，大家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裙边，有没有，好漂亮这个裙边，在水里头看得更漂亮，看好像一个美女的这个晚礼服下面有个裙边，我不知道你可不可以看得到哈，这很漂亮这个裙边。那这个呢是要留起来的，不要把它弄掉哈，这个要留着。竹升哈，在以前的这种所谓三姑六儿里头，它是其中之一，是非常名贵的哈。那我们呢把它放在这个汤里头的话呢，上面这个梗子呢可以把它拔掉哈，或者你用切的也可以啊，这样把它切掉。好，我们可以把它全部整理起来切掉。好，我们把它这个泡好了以后呢，我们就把前面的这个比较难看的地方啊，有一点渣渣裂裂的，我们就把它切掉。好，那这样的话就可以用了。基本上呢这个竹升的这个水呢，我们稍微把它挤掉一点。
香菇的话呢是这样哈，香菇泡软了以后把蒂剪掉以后呢，最好加一点，就是连香菇水加一点酱油一点糖，然后一直冲一片姜，然后把它放在电锅里去蒸，外锅放半碗的水，等它跳起来就行了。所以我们每一个东西呢都处理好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做哈。那另外的话呢，我还泡了一点红枣，一方面是配色，二方面真的是非常的好吃。那现在呢，我们另外哈有一个这个西生菜，这个叫 iceberg 啊，我们不用那个一般现在外面有一种叫做 romaine 啊， romaine lettuce 的话呢，口感没有那么好。我们把这个球生菜呢，把它这个切好啊，这个呢是用来垫底的，也不一定要整球啊，我们就是搭配一点，不需要太这个切得太细哈。好，我们这个待会儿呢要用来煮一下。好，现在这个水滚了以后呢，我们就把刚才的这个切了大块的生菜啊放进来，稍微烫一下。像这样子的生菜呢，它跟我们这种名贵的食材呢特别的搭，尤其是你吃了这么腻啊，这么黏，这么多的这个胶原的这个菜呢，如果说你下面有一点西生菜啊，吃起来的话呢，感觉上是比较爽口一点。好，这个不需要烫太久啊，大概的烫一下，大概是最多差不多5秒钟就要拿起来，它自己还会再熟成啊，所以这个呢不能烫久，口感才会好。好，我们把它稍微沥一下干。好，同时在这边呢，我们就开始烧今天的这道菜啊。那首先呢，我们就先要把葱姜爆香，先放一点油。好，我们油烧热了以后呢，就把这个葱跟姜呢放进来爆香啊。这个爆呢，这个油够烫的时候，它会爆的整个的这个味道都香出来。然后呢，一面爆呢，我们可以把香菇先放进去啊，因为这个香菇的话呢，它是经过已经处理过的，很香，越爆呢这个油就越香。好，还有就是我们所有的做海物的这些东西呢，我们都要加一点蚝油跟这个老抽，而蚝油跟老抽呢下锅的时候呢，如果你没有经过葱姜跟油爆过，它是有点腥气的哈，所以呢请大家看要先下，好，先把这个蚝油呢跟老抽先下下来，非常的浓稠啊，这个香气进来之后哈，我们才开始放其他的东西，要把这个腥气先爆掉。好，你看都滚起来了哈，香气出来了，这时候呢我们就再放一点糖，糖也不多啊，大概是差不多1茶匙左右，再一次的爆，把它整个的糖跟蚝油跟老抽 caramelized 啊，就是它整个糖化了以后，这时候呢我们可以把我们这个海参放进来，这因为很名贵，所以海参呢不要切了啊，切的话呢就显不出那个大气了。我们今天做的是一品中，不是外面一般做的那种，好像一小条海参，一小条那个什么鲍鱼什么的哈，我们这个不一样，我们这就是大气。好，现在呢再把这个鲍鱼放下锅，然后最后呢再把花椒放进来，你看啊，完全是先调味才去烧，烧的颜色非常的漂亮哈。好，这个时候呢我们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刚才这个鲍鱼的罐头哈，这个水千万不要丢掉，因为这鲍鱼罐头是非常鲜的，我们就把这个拿来做高汤。最后呢把鲍鱼汁淋下去之后，我们再把酒放下去，那同时呢我们就把竹荪放进去，竹荪放进去的时候可以把它放在这个边边哈，让它不要跑乱了。然后最后呢把我们泡的这个红枣也加进来，
样子盖上盖子的话呢，差不多煮一个这个5到10分钟，让花椒入味哈。那一般来讲的话呢，这个时间是由你材料的大小而定哈。如果你怕海参这个容易化掉，你也可以把海参烧一烧，先拿出来，然后等到最后再放下去都可以的哈。那我们这个等一下呢，等它煮了全滚了，差不多10分钟以后呢，我们就勾一个芡。现在呢，我们已经熬好了哈，这个滚烫的这个汁呢，非常的鲜香，整个都出来了。这时候最后哦，我们就放一点点这个胡椒粉哈，让这个香味更好。好，然后最后呢，我们就要把它勾一个芡。那这个太白粉水呢，调好了之后啊，请大家把这个火呢要改小，然后呢再来慢慢的勾。太浓太稀啊，都没有办法呈现出它的那个富贵感，所以我们把火改小了以后呢，慢慢的下，免得结成团了啊。多么名贵的，又是鲍鱼，又是海参，又是花椒，这个呢才是名副其实的这个一品锅哈，把所有的富贵呢都包在里面了。希望你喜欢我们今天特别在老许甄传给大家介绍的一道很名贵非常好的食材，在官网上都可以买到我们的花椒啊、鲍鱼啊这些所有的这些食材，希望你喜欢。